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8月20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聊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看一看乌克兰战场上又有什么变化。今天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第1274天，也是乌军进入库尔斯克的第380天。前线共发生182起战斗，波克罗夫斯克方向战斗依然最激烈。乌军总司令谢尔斯基说俄罗斯正在准备对波克罗夫斯克和扎波罗热发动进攻，前线局势依然极为复杂，即使停火后也要做好战争随时可能重新爆发的准备。在苏梅地区俄罗斯军队遭遇惨败，尽管那里由俄罗斯联邦最精锐的部队组成的强大集团军，但在过去2个月中未取得任何成功。巴赫穆特拯救了许多其他城市，我们和俄罗斯军队的伤亡比达到了1:7到1:7.7，这是全面战争以来最高的比例。在库尔斯克行动中，我们处于进攻状态，伤亡是敌人的1/5，这也是大战期间的最佳成绩。也就意味着俄罗斯人渴望占领更多的领土，为此他们要付出更多的时间和更大的伤亡作为代价。8月19号，乌军在南线击中了一列俄罗斯的油罐火车，犹如无人机，造成了严重破坏。俄罗斯石油公司位于塞兹兰的炼油厂和位于伏尔加格勒的卢克石油公司炼油厂暂停了所有运营。2家炼油厂的石油产品年产量总计超过2150万吨，这是路透社报道的当地时间8月19日凌晨，俄罗斯对乌克兰全境展开大规模袭击。波尔塔瓦地区石油和天然气基础设施连续发生36次爆炸。克列缅丘戈克炼油厂遭到袭击后，巨大的浓烟蔓延了上百公里，也就是双方都在互相轰炸乌克兰国防部今天发布其军队向俄罗斯军队发射乌克兰制造的火烈鸟巡航导弹的首段视频。新型量产导弹射程3000公里，携带1150公斤弹头，甚至可以打击乌拉尔山脉亚欧分界线后的后方的目标也就是打击俄罗斯的重视目标关于乌克兰公布的这个火烈鸟远程武器我们看看这个央视它是怎么报道的。乌克兰国防部长施梅加尔8月18日证实，乌克兰确实拥有强大的远程武器，相关细节将在适当时机公布。此前，据美联社和乌克兰媒体报道，乌克兰已经开始批量生产并装备名为火烈鸟的远程巡航导弹，导弹的射程高达3000公里。大家看视频乌克兰国防部长什梅加尔18号证实，乌克兰确实拥有威力强大的远程武器，相关细节将在适当时机公布。此前，据美联社和乌克兰媒体报道，乌克兰已经开始批量生产并装备名为火烈鸟的远程巡航导弹，导弹射程高达3000公里。这个央视也开始报道乌方的这个远程武器能打3000公里，携带这个1吨重的弹头这个威力不小，这个恐怕让五夫一娃一惊夜不能寐。在俄罗斯刚侵略乌克兰的时候我在节目里面说过了，这个不能指望美西方提供这种远程武器，乌克兰应该自己发展这个远程导弹。结果3年半过去了乌克兰人真的是搞出了这种能打3000公里巡航导弹。接下来要做的就提高产量、上产能然后提高精准度，提高它的这个反电子侦察能，提高它的隐身能，这个对俄罗斯来说可不是什么好消息。以后只要俄罗斯向乌克兰发射1枚什么匕首或者是什么伊斯坎德尔导弹，那乌克兰就送他2枚，对吧？火烈鸟巡航导弹，以牙还牙。我们再看看外交以及国际援助这个周二日本首相石破茂宣布日本有意积极参与欧美主导的叫志愿联盟，就乌克兰安全保障问题进行了谈判，并称这些努力对世界和平至关重要。日本正密切关注此次会议，我本人也欢迎特朗普总统的积极态度。石破茂周二在东京表示他称赞欧洲和乌克兰领导人在白宫的会晤富有建设性，并强调结束乌克兰战争对全球安全至关重要。他指出这不仅仅是乌克兰的问题，对世界和平也至关重要，日本将积极参与这些讨论。此前，法国总统马克龙表示参与援助乌克兰叫志愿联盟国家已经达到30个。英国的金融时报18日援引4名知情人士的消息称他说基辅方面在乌美领袖会晤前已向欧洲盟友分享一份安全协议草案，其中提到将通过欧洲资助采购价值1000亿美元的美国武器，以换取美国在未来乌俄和平协议达成后的安全承诺。除武器采购外，基辅还提出与华府达成一项价值500亿美元的无人机合作计划，由乌美企业联合生产。这
这一提议既可以满足乌军前线对无人机的迫切需求，也契合特朗普强调美国产业获益的政策导向。此外，乌方还重申，俄罗斯必须承担全部战争赔偿，相关资金可由西方以冻结的约3000亿美元俄国主权资产支付。这个8月18号啊，乌兹别克斯坦总统叫沙夫卡特基米尔基约耶夫，这个就是乌兹别克斯坦总统啊，高度评价阿塞拜疆领导人阿利耶夫的政策，并宣布将于近期与欧盟签署关于加强伙伴关系与合作的协议。他在会晤中表示乌兹别克斯坦、阿塞拜疆和欧洲合作，促进共同发展。乌兹别克斯坦国家元首表示，我们做出了一项历史性决定，在我们地区与欧盟国家之间建立战略伙伴关系。未来几个月，我们计划与欧盟签署加强伙伴关系与合作协议。什么意思呢？也就是俄罗斯的后花园啊，又一个小弟啊，这个要叛变，现在跟欧盟啊眉来眼去，他要学这个阿塞拜疆。米尔基约耶夫总统啊，在讲话中称乌兹别克斯坦与阿塞拜疆关系密切，并强调阿塞拜疆在该地区的特殊作用。阿塞拜疆是中亚与欧盟之间战略桥梁。就在前一天啊，阿塞拜疆总统阿利耶夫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进行了电话交谈，这个就叫多米诺骨牌的效应啊。这个阿塞拜疆和亚美尼亚迈出了第一步，后面啊，这个高加索地区和中亚区这些国家要纷纷效仿。对此，俄罗斯人什么态度呢？8月18日，俄罗斯国家杜马独联体事务欧亚一体化和同胞关系委员会第一副主席维克托·沃多拉斯基表示他说，对西方来说，前苏联加盟共和国是三流消费者，他们习惯于提供一切不适合欧洲人的东西。他在接受俄罗斯媒体采访时回应了乌兹别克斯坦宣布与欧盟签署协议，以及乌兹别克斯坦总统米尔基约耶夫对阿塞拜疆总统阿利耶夫政策的赞扬。这个沃多拉斯基指出，如今一些领导人被西方种种好处所诱惑，他们承诺会给他们子孙后代提供漂亮的别墅和美好的未来，而他们正在采取措施，他们的继任者将来会改变，因为阿塞拜疆总统阿利耶夫和乌兹别克斯坦总统米尔基约耶夫今天的所做的一切都只是暂时的举措。这个俄罗斯的欧亚一体化和同胞关系委员会副主席出来回应简直就是自己打自己的脸，对吧？后花园的小兄弟一个一个的就要离俄罗斯而去。俄罗斯跟乌克兰打了3年半的仗，除了黄俄恐怕没有几个人认为俄罗斯赢了，要不然这个中亚，对吧？高加索这些国家谁敢跟低保老人翻脸？谁敢跟欧洲、跟欧盟、跟美国眉来眼去连大国在中亚修铁路那都要看俄爹的脸色俄爹不同意，对吧？你跟乌兹别克修铁路你就修了30年的。现在呢，不仅乌兹别克斯坦这个哈萨克斯坦现在也是积极欧盟向美国靠拢，开始远离俄罗斯。这个亚美尼亚总理叫帕西尼扬吧，反正是亚美尼亚总理说的，离俄罗斯越远就离俄罗斯文明越近。你说气人吗？乌克兰前外交部长德米特罗·库列巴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法国将宣布向乌克兰捐赠20架幻影战斗机，而不是10架，也就是加倍了幻影战斗机直接翻倍。昨天最大的新闻就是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和美国总统特朗普的第2次会晤就是在白宫然后这个特朗普和欧洲主要国家领导人及这个欧盟还有北约的秘书对吧进行会晤。先从泽连斯基到这个白宫说起。大家都知道2月28号泽连斯基在白宫舌战这个特朗普和万斯，这个震撼了世界。不管大家怎么看待的你可以说是特朗普和万斯这个 PUA 泽连斯基对吧，无理指责泽连斯基这都可以。正因为有这个事所以加上特朗普跟这个普京这个在阿拉斯加会晤，这个眉来眼去是吧？对普京是礼遇有加，对普京各种推捧让这个约翰逊英国前首相约翰逊评价就是令人作呕这个美国的一个前州长，哪个州的州长我忘了总之那个影星施瓦辛格，他说这个特朗普见普京的时候就像小学生见到他的偶像，就差上去要个签名。也就是在这种环境下所以大家都怀疑泽连斯基的这个第2次进白宫凶多吉少，对吧？又是鸿门宴，要不然这个英国、法国、德国、芬兰、意大利，对吧？然后加欧盟和北约这领导人纷纷对吧组团给泽连斯基打气，对吧？去力挺泽连斯基，不要受这个特朗普的这个 PUA 打压。我们可以说这个泽连斯基这叫2进宫第2次进白宫结果这个他受了特朗普的这个最高礼遇，也不能说最高礼遇，就是在白宫门口迎接的只有特朗普，迎接这个泽连斯基我看了一下视频迎接法国总统、这个德国总理、意大利总理就是其他领导人的不是特朗普是白宫的那什么办公厅的是个主任还是
是他去迎接的。然后这个特朗普当面就夸这个泽连斯基衣服很漂亮，泽连斯基说了，这是我最好的一件衣服，对吧？也就是说你再挑我没有了。据媒体报道说这个泽连斯基就到白宫之前，说这个美国国务院专门打电话给乌克兰的团队，说问泽连斯基这次来穿什么衣服，有没有穿西服，所以让这是媒体报道的，所以让这个气氛很长。但是这个泽连斯基这个西服我有印象，对吧？他在那个布鲁塞尔还是在或者是在那个就是那个教皇上一任教皇葬礼上，他是穿过这样的我记得，但是做节目说了，这个衣服你说它是西服吧，它又不像；你说它不是西服吧，反正它是看着像正装，加上泽连斯基里面衬衣也是黑色的，完了又没打领带，反正这玩意怎么说是代表泽连斯基的一个态度。也就是说我穿个军装显得不尊重，那我穿个正装，对吧？我也不穿正式的那种西装。如果正式的西装打上领带，跟你们一样，跟这个特朗普一样，那就是表明这个泽连斯基就完全倒向了，就完全就是被这个特朗普万斯给拿住了，对吧？无条件服从他们，就是泽连斯基展现的是自己有缘，对吧？所以他这种打扮结果在这个白宫这个记者会上，是吧？上一次就是2月28号指责泽连斯基为什么不穿西服的那个记者他这次又说的吧，夸他的西装还好看，是这样的。然后特朗普说这个人呢就是上一次攻击你的那个人。泽连斯基说我记得他穿着跟上一次一样的西装，对吧？你看我的有变化，他呢就是没有变化，还是同一件。那个记者当场还道歉了，所以这个让人感觉百感交集就确实2月28号那个记者攻击泽连斯基不穿西装，这个是无理。想必他从那以后恐怕也受到很多人的质疑和批评。人家这一次能当面道歉，说明这个还是有进步。人非圣贤孰能无过？泽连斯基呢明显也长进了越来越成熟。所以说在短短的1分钟里面说了8、9个谢谢，对吧？把谁都要感谢到，谢谢就挂在嘴上，这个避免这个万斯，对吧？再次出手说他不感恩、不感谢、不感激。不过这一次也很有意思这个万斯也不知道是受到了特朗普的关照，还是受到了谁的压力这万斯好像一句话都没说，把嘴给闭上。总之这个泽连斯基和特朗普双方，对吧？都是小心翼翼，很重视这次会谈，不像第一次那样，对吧？都是双方有着性子来都觉得自己很牛，都觉得自己很有理，所以互相这个针锋相对。这一次明显的感觉到双方是小心翼翼，能互相恭维就互相恭维，谁都不想把这事搞砸了，对吧？在接下来这个特朗普和这个欧洲这个领导人会晤的时候，实际上一幕也是这个气氛延续下去。这个欧洲这些领导人这次来，实际上就是不希望这个泽连斯基跟特朗普又搞翻了，再翻脸了后面就不好弄了，对吧？不管你对美国对特朗普什么态度，有什么看法，但是这个时候你不得不承认，对吧？美国还是积极争取的一个对象，对吧？无论你接下来是要打还是要和谈，还是什么安全保障，对吧？都离不开美国。如果要接着打的话，那需要美国卖武器对吧？即便欧洲出钱，美国要不卖武器，或者卖了武器不让你援助给乌克兰，那你这个仗也很难打，对吧？如果后面和谈需要安全保障，那也需要美国，对吧？给出一些承诺，做出切实的这个措施。所以这个欧洲人呢，可以这么说吧，捏着鼻子跟特朗普打交道。这个意大利的总理梅洛尼，对吧？他就坐在这个特朗普身边，你看他上来就恭维这个特朗普，感谢特朗普。这个梅洛尼他不仅拼命的恭维这个特朗普，对吧？吹捧特朗普在这个中间的作用，做出了贡献。梅洛尼同时他也充分的肯定了乌克兰的这个反抗。他说我们站在乌克兰一边，我们绝对支持你们为和平所做的努力，我们将讨论许多重要议题，其中首要的是安全保障，以确保类似的事件不再发生。说意大利一直跟乌克兰站在一起，支持乌克兰。实际上这个梅洛尼还是希望把特朗普拉回到支持乌克兰的这个阵线。而这个德国总理莫尔茨呢，对吧？他明显呢就跟意大利的总理这个梅洛尼态度不太一样。这个莫尔茨说德国总理莫尔茨强调俄罗斯必须要先停火才能进行和平谈判。在这个说这话的时候，这个特朗普还插话了，莫尔茨希望继续向俄罗斯施压来实现停火。这个时候这个意大利的总理梅洛尼他正好坐在梅尔茨和这个特朗普之间，所以他不停的翻白眼，似乎好像对这个莫尔茨的说法不太认同不过这个德国总理莫尔茨在华盛顿这个会后他面对记者的时候，他重申他说乌克兰不应在停火谈判中被迫向俄罗斯妥协，放弃其对乌东顿巴斯地区的领土诉求。他说直白的说，俄罗斯要求基辅放弃
弃顿巴斯地区，这就好比要求美国必须放弃佛罗里达州。莫尔斯还向记者透露啊，他说俄罗斯总统普京同意在未来2周内同泽连斯基举行会晤，会晤地点尚未确定。他声称普京是在与特朗普通话时达成这一共识的。会谈期间，特朗普曾暂停会议与普京通话。不过，这个德国总理莫尔斯他很坦诚地说啊，不确定俄罗斯总统是否有勇气参加这样的峰会。按照我们网友的说法，就是普京不一定有这个胆量，不一定有这个勇气敢正视泽连斯基的眼，或者说泽连斯基的眼睛普京不敢看，或者说普京不敢看泽连斯基的眼啊，就是咱们把德国总理莫尔斯的话翻译过来就是这样。大家看视频啊。Fortgesetzt und es sind im Wesentlichen 4 Botschaften. Erstens, eine echte Verhandlung kann es nur auf einem Gipfel geben, an dem die Ukraine selbst auch teilnimmt. Ein solcher Gipfel ist nur denkbar, wenn die Waffen schweigen. Ich habe diese Forderung heute noch einmal erneuert. Zweitens, ein solcher Gipfel muss gründlich vorbereitet sein. Ob der russische Präsident den Mut haben wird, zu einem solchen Gipfel zu kommen, das wissen wir nicht. 那法国总统马克龙的态度那就更有意思了。他在与特朗普会晤的时候啊，马克龙就说了，希望在后面的会谈中啊，要变成多边会谈。就本来啊，这个要安排普京、特朗普和这个泽连斯基叫3边会谈，那后面要安排4边会，也就是欧洲要加入。这是特朗普啊，这个马克龙啊强调的啊，也就是这个俄乌和谈，欧洲不能缺席，欧洲要上桌。在这个会后啊，马克龙接受NBC 新闻独家采访，这个马克龙一针见血地指出啊，他说审视当前局势和事实，我认为普京总统目前不太愿意实现和平。他还说啊，你们总统的乐观态度值得认真对待，所以如果他认为他能达成协议，这是个好消息，我们必须尽一切努力促成一个伟大的协议。也正因为马克龙这个态度啊，所以说这个特朗普对马克龙啊，还是不是要重点这个要说服，在整个欧盟或者欧洲啊，这法国的态度还是比较重要的。所以说这个在合影的时候吧，有一只麦克风啊，就捕捉到了这个特朗普和法国总统马克龙之间的说话。这个特朗普对马克龙说啊，他说我觉得普京啊想达成协议，他说我觉得他想为我达成协议，明白吗？你听懂了吗？这听起来很疯狂，就这意思啊，好像马克龙说啥没听见。那事后啊，媒体不就是采访马克龙，这个马克龙说的也比较这个艺术，比较外交辞令。他说俄乌达成和平协议对所有人来说都是将是好消息。他说啊，特朗普确实对自己能达成这样协议能力非常自信，也就是在俄乌冲突这一块啊，特朗普是过高的估计了，他总认为对吧，停火很容易，所以他竞选的时候对吧，就说24小时停火，后来改成100天停火，后来改成多长时间停火，对吧？就是特朗普是啊，他的这个条件，他的这个愿望是一改再改，一变再变，对吧？早上说的晚上变，有时一天变2。不久前还说对吧，50天时间给俄罗斯啊，如果不停火，那就对他进行2制裁，还更10天。后来改成8月8号，后来改成对吧，不提了。这一次啊，跟乌克兰和欧洲领导人聊完之后啊，制裁这事提了啊，没有了。所以这个克隆说啊，他说首要的安全保障是拥有一支强大的乌克兰军队，也就是说数十万士兵，装备精良，拥有防御系统和先进的武器和先进的标准。这也是马克龙啊对特朗普啊说美国愿意对吧提供安全保障他的一个回应。也就是说，安全保障的前提是要打铁还需自身硬的，就是乌克兰自身要有一支强大的军队，而不是指望着对吧，或者叫仅仅指望美国和欧洲对吧这些国家提供这个保障，因为这些保障跟那个布达佩斯协议一样，到时候说不定都不管用，什么都没有，自己对吧有这个强大的实力更好。所以这个马克龙说了啊，安全保障首要任务是拥有一支强大的乌克兰军队，这个很重要啊。如果普京啊他未来开出的条件是对乌克兰的军队人数啊做限制，对吧？不能有重型武装，完了之后不能有什么远程武器，完了你只能有个5万人的啊宪兵部队，然后允许欧洲或者然后在第三国啊什么南方国家派一些维和部队在乌克兰，然后你美国也可以派象征意的派点部队在乌克兰，这个也叫安全保障。那这种安全保障有什么用呢？对吧？所以说马克龙这个说法是对的啊，想的比较深远。你就是提供安全保障，也得要让乌克兰拥有一支强大的军队，你尤其对付不靠谱这样，对吧？他今天这样，明天就会那样。这个马克龙还说啊，泽连斯基啊，这个普京还有特朗普的会晤有可能在瑞士啊，说他们正在做工作。当然也有
媒体说是在匈牙利，对吧？这个说法比较多啊。那这次特朗普和泽连斯基还有欧洲领导人的会晤啊，首先一个，对吧？这没有再去讨论这个土地换和平，就是割让领土这个事。会后啊，泽连斯基在白宫那个也搞了个记者招待会，表示啊，这是美乌之间最成功的一次会晤。泽连斯基强调，乌克兰方面确信战争终会结束，关键不在于战斗暂停，而在于拥有安全保障和真正和平。说乌克兰不再坚持将停火作为继续谈判的先决条件。他认为安全保障是终结战争的起点。美国明确表态要将协调各方并提供支持，同时美国也将作为乌克兰安全保障的参与国，这体现了美方的政治意愿与决策。这个泽连斯基称他同意这一方案，并愿与普京会面。泽连斯基强调领土问题只能在他和普京会谈时才可以讨论，这是泽连斯基个人认为所以说在这次会晤的时候，对吧，就成功的回避了领土这个问题。要一谈到领土那这个事谈不下去了，那就更谈不上后面，对吧，跟普京之间的面对吧，这个互相支持对方的。根据媒体报道这个特朗普和大家正在会晤的时候，说中途这是出去打电话普京了。这特朗普心急对吧，一听说泽连斯基愿意，欧洲也不反对，马上就约这个普京会面。然后现在定下来是2周之内，对吧，普京、特朗普和泽连斯基要3方会晤。按照泽连斯基的说法，那这个领土问题那只能在他跟普京会面的时候再谈。领土嘛，对吧，只有一块，那玩意就是你有我就没了，你多一点我就少一点，所以双方很难达成。并且这个乌克兰的叫拉达有个议员叫鲁迪克，他8月19号说他说泽连斯基关于可能向俄罗斯移交部分顿巴斯领土的表态与现实毫无关系，在领土问题上不会有任何让步，他根本不会被允许这样做。鲁迪克表示泽连斯基可以随意承诺，但实际上他无法做出向俄罗斯移交领土的决定，不会有人允许他这么做，即便达成了协议，最高拉达和政府也不会承认。乌克兰是民主国家，泽连斯基根本无权代表乌克兰签协议，也就是说泽连斯基想签卖国协议什么领土换和平，这是在乌克兰国内就行不通。这个特朗普在接受福克斯新闻采访时说作为解决俄乌冲突的一部分，乌克兰将获得大量。同时这位美国领导人强调，乌克兰不可能收复克里米亚，也不可能成为北约成员国，并总结到这2点都不可能。这个特朗普显然又是大嘴胡撩，一边说乌克兰获得大量，一边说乌克兰不可能收复克里米亚，也不可能成为北约成员国。成不成为北约成员国，我觉得这个倒次要，但是土地的问题对吧，这没有办法回避，没有办法绕过。乌克兰获得大量土，难道俄罗斯还能把他的领土割给乌克兰，对吧？乌克兰无非就是收复失地，怎么还有获得大量土地的说法呢，对吧？充其量是通过外交手段收复失地把乌克兰的土地还给乌克兰，在特朗普看来这叫获得大量土地。总之泽连斯基和欧洲领导人这次对吧美国之行比外界预期的要稍微好一点，至少没那么紧张。然后这个双方对吧也达成了很多共识，虽然没有协议，对吧，也后面没有下文，还得看特朗普、泽连斯基、普京3个人谈的怎么样。但是结果现在大家都知道，谈不出个所以然。所以特朗普说了他已经不追求停火，他改成他认为边谈边打也可以。所以最终还是要在战场上比划。普京毕竟只听得懂大炮的声音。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着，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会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